好，今天是礼拜六，但是水汽会是最多的一天，主要就是东北季风还有华南雨区靠近台湾的关系，也因此可以发现到今天白天整天来说呢，全台都会有降雨，特别是在迎风面的北部还有东半部地区，可能都会出现一些短暂阵雨。至于在中南部，则是山区降雨的几率增加的。不过到了晚间，我们可以发现到，除了说迎风面东半部可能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雨之外，其他地方则是回归到比较稳定的天气状况，而到了明天的天气形态依旧是维持在东北季风持续影响，但是它的强度会慢慢的减弱，再加上华南云雨区消退的关系，所以在明天中南部则是降雨几率偏低的。不过我们可以发现到整个降雨形态可能要到下礼拜二的时候才会慢慢的回暖，并且呢水汽减少当中，但是其实在礼拜天还有礼拜一东北季风就会略微的慢慢减弱了。再来就来看到温度方面，今天呢北台湾降温也是有感的，像是北部地区的低温大约是来到21-22度，白天的高温来说呢其实温差也不会差异太大，大约是23-25度。不过在中南部白天的高温还是有来到28-30度，到了晚上日夜温差开始就变大了，也就是来到21-22度左右，所以呢也要特别留意现在日夜温差开始变大，如果您是早出晚归的话，记得多加一件外套避免着凉了。以上就是这节的气象资讯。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